这是我刚拔完智齿出手术室的那一刻，大家有没有觉得比平时更帅气那么一点点？那我知道每个人可能都经历过拔智齿这个阶段，那去年12月我决定去拔智齿，那并且我把整个经历记录了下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欢迎小咖。那此时此刻的我呢，是在三亚，你看身后的这些椰树大海。我为什么要在三亚录视频呢？我就是怕太想念大家了嘛。那于是呢，趁着新年的假期，我把我之前拔智齿的经验分享给大家。因为我知道大家都经历过要不要拔智齿这样的一个阶段，可能想要拔智齿，但是呢鼓不起勇气，总是听别人说拔智齿很痛苦，怎么样怎么样。所以呢，我把我人生唯一一次拔牙的这样的一个经历，那总结成一个经验的分享。那希望大家看完这个经验分享了之后，更加坚定不敢去拔牙了。哎，不对啊，希望大家看完之后勇敢踏出这一步。那首先呢，我先说一下我的情况。我呢是左侧的这个上下各长了一颗智齿，然后呢下边这个智齿是倾斜着长出来的。那当时医生就告诉我说，我这个不单单是简单的拔牙这么简单，我这个是要做一个手术的。我当时听了之后，我心里咯噔了一下，我说有这么严重吗？那于是呢，我就去搜了一下呢，拔了牙之后不能做什么，不能吃什么，那我要在拔牙前的一段时间里边一次性全做了。今天是外婆生日，我换上复古西装，小黑的手掌融化的蜡像，谁不在场，珠宝香上不和他家乡。唱功可还行，觉得牛逼 plus 的 Q 个一，觉得哎也就凑合吧，也就一般般，大家可以 Q 二。那接下来呢，我先把我拔牙的整个这样的一个时间线给大家分享一下。那因为我用的是上海的医保卡，所以说呢，我选择了公立的医院，上海交通大学九院。他们都说呢，这家医院非常出名，要排很长的队。果不其然，我是当时12月8号预约的这家医院，然后呢，他们告诉我说，要到12月22号才能过来挂号。那中间呢，就隔了小半个月的时间。半个月后的22号呢，我去医院里边就去挂号，然后呢，拍牙片、验血。那完了之后呢，医生排到1月18号，给我拔牙。然后呢，1月29号，可以拆线。因为是特殊时期，所以说呢，在拔牙的这个就是一周内，我要先去检测一个核酸。就是这个。捅一下鼻子，然后捅一下嘴。整个拔牙的周期是在2个月，这2个月里面我是足足去了医院5、6趟啊。那接下来呢，我把我整个拔牙的一个费用也贴出来一下，给供大家参考一下。首先呢，第一天的这个挂号、验血、拍片子等等，这样一共大概花了300多块钱。那之后呢，检测核酸是120，拔牙当天的这个手术费是1552。还有这个医药费是131，那最后的拆线呢是20块，所以说呢，整个这个费用加起来大概是在2000块钱左右。那因为呢，我用的是这个医保卡，所以说呢，我自己付的钱应该是在100块钱左右，其余所有的费用都是从医保卡里边扣。那这个费用呢，你们觉得是贵还是不贵？可以发表一下你们的意见。我觉得在上海的话呢，那这个费用其实也还好，不是说特别特别贵。那最后呢，我再分享一下我整个拔牙的一个过程。那拔牙当天呢，我约的是10点，那所以说呢，我就当天起了个大早，吃了个早饭，然后直奔医院挂了个号。我竟然是排第一个，因为当天是周一，然后呢医院刚上班，我觉得医生的心情也都还不错。那给我拔牙的两个医生呢，一个是比我感觉比我还小一点的年轻的小哥哥，然后呢另外一个是稍微年长一点的女医生。那刚开始躺在手术台前的时候呢，我真的是相当紧张啊，那两只小手然后就紧握着。然后呢我就问医生，哎，这个手术大概要多长时间呢？然后他们就告诉我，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然后呢等下要看实际的操作情况。那然后呢他们看完牙片就开始了，每做一个动作，那个小哥哥很贴心的跟我说，哎，我接下来要做什么，然后呢你可以有一个心理的准备。然后接下来他们就这个消毒打麻药，他们两个人配合的极其流利，然后拿着这个小锤子就哐哐哐就把两颗牙拔下来。那期间他们还在聊，哎，他们上周末去
那个哪里去考了什么证书啊什么呀，就是这种轻松的这样的话题，会让你稍微的分散一点这个嘴巴里面的注意力，感觉稍微放松一些。那整个过程呢就大概10分钟，然后我就从手术室出来了。那离开之前呢，他们会给你一些建议，说拔完牙之后不能做什么，要注意饮食，巴拉巴拉巴拉。感觉左边全都是好麻呀。那手术结束后打麻药一侧的脸呢是那种麻木的感觉，那感觉呢就特别像是那种你晚上睡觉的时候女朋友枕在你的胳膊上太久出现的那种木木的感觉。这两天我给你用一些消炎消肿的药，一般来说可能会肿个3-5天都有可能。建议如果你们要拔牙的同学就是你们在拔牙的时候可以跟医生聊一些这些有的没的这些话题，然后呢会让他们觉得也开心轻松。出了手术室之后呢，我当时就在心想，这也太快了，就是感觉整个拔牙的过程就一瞬间就过去了，然后呢 so easy， 当时就屁颠屁颠的就回公司里边去继续上班了。没想到的是几个小时之后，就是到了下午，麻药过去了之后，嘴里边就传来了阵阵的疼痛。当天的下午我是这样度过的。拔牙其实一点都不痛苦，然后呢拔完牙之后的几天嘴巴张不开，然后呢不能嚼食物，只能喝粥。所以说建议大家，如果要是拔完牙之后最好是备一些代餐粉，然后可以饱腹的能喝的这样的东西，因为真的是什么都吃不了，能喝点清淡的粥，喝点清淡的汤。另外呢，他们医院开的那些消肿的、止痛的、消炎的这些药，也要及时吃，这样的话恢复的会快一些。止痛片痛的时候止痛，不用吃的。好了。那当然了，每个人拔完牙之后他的情况都不一样，有的很快他就能吃东西了。所以经历过整个拔牙的这样的一个过程了之后呢，我就觉得其实拔牙也没有什么，没有那么可怕，也没有那么痛苦。然后我自己想要拔牙的一个契机是因为我之前去一个医院去洗牙，然后那个医生就说，哎，你有长智齿，然后最好是把它拔掉。那当时我听了之后我就觉得，哎，那也没什么嘛，可拔可不拔。但我去年看到一个就是博主叫福乐小哥，他分享了自己整个拔牙的一个经历，我就觉得哇，这么正能量的博主把自己的整个拔牙的经历分享出来，让大家觉得很有心，那也能鼓励到很多人。那我又仔细想了想，其实我们不是不敢拔牙，而是我们过于的就是安于现状，害怕改变，才不敢踏出去这一步。那在生活中呢，我们也经常会遇到这种情况，就是说，哎，我觉得现在就挺好啊，也没有，也不需要改变什么呀。那其实当我们决定改变自己，然后呢，做出实际行动的时候，你的心态已经慢慢的发生变化了。当大家自己在生活中有遇到什么样的事情，然后不敢改变，犹豫不决的时候，希望大家还是要果断一点，勇于做出自己的决定。毕竟谁不想让自己变得更美好呢？感谢大家能够看到这里，不要怕改变，为了更美好的自己，我们下期见 ，Cheers。